回廊下一片金碧辉煌，元宝船、聚宝瓮，还有龙飞凤舞。哇，你花多久时间呐？做好多只了，可是差不多3个月。最大件的九品龙鹤寿座高260公分，花了半个月，有3000张金箔纸才大功告成。从元宝开始，莲花元宝，对，哦，从元宝，对，这一个对，这样子一个小元宝开始做起的，然后再来就是这三大片，慢慢的去组一个单品，小小的单品，然后一路走来4年。一张平面金箔纸从元宝、莲花慢慢变出立体世界。带头尝试的叶慧萍刚开始参考书籍，后来在生活中找创意，现在推广不烧金纸，折金炉摆上神桌，一样诚心诚意，展示出它金箔纸的特色了，摆脱传统那种金纸的感觉。所以我们这样一路看，你们的作品量真的很惊人呢。按度周按懂吗？给最近在做什么？请灵感哦，请灵感，找灵感。当初是基于信仰出发，一群社区妈妈折龙折凤，虔诚献给神明，也一路挑战越来越大型的作品。70、80岁阿嬷想法很简单，看人家做足趣味啊，我真爱做，挺爱做啦。做吼，那敢若咱的较会活动啦，较袂用公公。大家并没有想到，花很多时间细心慢慢做出来的折纸会被人家肯定为工艺品。成就感之后产生责任感，他们开始透过交流推广，希望竹南的金纸产业从折纸出发，会有衍生发展的可能。这些乡亲这些作品，让我们看到了真心诚意可以成就很多美好的事。按旧做按多马给，请灵感。按旧做按多马给，请灵感。